诗篇第七十一篇一节，耶和华，我倚靠你，求你予我永远无见笑，求你照你的公义拯救我，救拔我，按耳孔听我，拯救我，求你做我常常徛起的磐石。你已经命定要救我，因为你是我的岩石，我的山寨。四节，我的神啊，求你救我脱离歹人的手，脱离不义佮残忍的人的手。主耶和华，你是我所仰望的，我对少年的事，你是我所倚靠的。六节，我对出无胎，予你扶持，予我出无白的是你。我要常常倚靠你，真侪人抓我做奇怪，但你是我坚固的避难所。你的倚靠，你的荣耀，同日要满满我的嘴。九节，我年老的时阵，求你唔通放下我；我气力衰烂的时阵，求你唔通离开我。十节，我的仇敌议论我。遐长单要害我性命的三角参详，讲神已经离去伊，咱对赶伊、掠伊，因为无人拯救。神啊，求你唔通离开我远远。我的神啊，求你紧紧帮助我。十三节，愿遐甲我的性命做对敌的，见笑受灭。愿遐计谋要害我的，受凌辱闹亏。十四节，我却要常常仰望，也要那倚靠你。我的嘴同日要讲起你的公义，甲你的救恩，因为我算未了。十六节，我要来讲主耶和华大权能的事，我单单要讲起你的公义。神啊，对我少年的时阵，你就教训我，直到现今，我传扬你奇妙的作为。神啊，我到年老白头毛的时阵，求你唔通放下我，但我将你的气力指示下代，将你的大权能指示后世代的人。十九节，神啊，你的公义真高，行过大事的神啊。什么人会亲像你？你是予阮历过济济大患难的，要予阮搁活，对地深渊救起来。二战，求你予阮那官大，搁活倒转来安慰我。我的神啊，我要高兴倚靠你，倚靠你的诚实，以色列神的啊，我要弹琴唱歌倚靠你。我唱歌学到你的时阵，我的嘴唇甲你所属我的灵魂，拢要欢喜出声。搁我的嘴要规日讲论你的公义，因为遐计无害我的人已经见笑受凌辱。